来，跟着我，朋友在一起捉迷藏游戏，这里有趣。哦，朋友们一起来！英国 BBC 最新权威启蒙动漫《小鸟3号》中最惹人喜爱的卡通小鸟智能对话版终于和小朋友们见面啦！逼真造型植入角色记忆，原声原味再现聪明小鸟们。小鸟内置丰富知识百科，不仅能教会小朋友英语、诗词、数学等知识内容，还能语音互动，让小朋友和小鸟一起聊天、唱歌、跳舞、讲故事，在快乐学习中成长。上课吧，来跟我一起学习有趣的知识吧！三字经，熟读三字经，可知千古事。小鸟头部设有感应装置，触摸小鸟头部的感应装置将会打断当前播放，并返回语音识别状态。有什么吩咐？为了方便妈妈操作，我们还专门配置了遥控器，让妈妈实现远距离操控。另外，我们还特别推出了具有复读功能、音乐播放功能、声控功能的可爱小鸟系列。小鸟3号集智能早教和娱乐功能为一体，是小朋友学习娱乐的好伙伴。妈妈们还等什么呢？赶紧把小鸟3号带回家吧！智能玩具佳琦出品。